深夜惹一扎发文怒斥网上文章中惹一扎拉踩佟丽娅的爆料言论，并喊话出来解释，我出道的时候也没听说过人家欺负过我，现在看是你们在欺负我。惹一扎在文中写道，向来不拉踩任何人，更不会买通稿做这种下作事，我和对方无冤无仇，我从来不想借着任何人红。此微博动态一曝光，网友们纷纷围观留言道，姐别搭理这些，支持你，非凡娱乐。